希，妍希，听我讲啊，妍希，妍希，妍希，听我讲啦。 你若是搁甲我斗，我就直接弄过去哦。你和我教我讲好完，看你要弄要创啊，拢随在你啦。你紧讲啊！妍希，我嘛无想要甲有遮有交叉啊，也毋过伊救我一命呢。这条人情总是爱害吧？讲我要等伊来甲我讨。你拢无急，你是咧急啥？中网你就无法度等你家己开喙。想知影伊有啥物要求啦？我若是等伊来甲我讨这条人情，到时就毋是用钱来解决的啊。就算是安尼，你敢有需要互伊遮尔济钱？但是，迄笔钱对咱来讲也毋是啥物大数目啊。你着当作咱是摕这笔钱，互伊买药仔食嘛，无必要再生气啦。我就是气你无要紧我的感受。我当然嘛要紧你的感受，若无即马直接甲你解释遐济要创啊？出代志你才甲我解释，迄有啥物意义？你若是真正顾虑到我的想法，你就应该事先甲我参详才对啊！我就是知影你讨厌有遮运，我足无想要伫你面头前提起伊啊。迄都是借口啦！妍希，你妈你还无啦？我无要听。妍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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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开门啊！妍希，妍希，我无要听，我无要听。妍希。 知啊，对这有遮尔危险，你哪会放手啊？我是来甲你结气，你无想为着老我，连家己的性命拢无顾。妍希，你真是……我相信你是爱我的，我相信你真要记我的感受。不过怎么？ 请你答应我，以后不管是啥物原因，你袂当搁甲有赵文见面。就算讲要对付伊，要交我处理就好。好了，我答应你。